来关心工地天车的吊挂头从天而降砸到下方的工人。台南安平区有一处新建大楼的工地，今天上午8点多，工地天车衔接吊挂头的钢索应声断裂，吊挂头也直接往下坠，不偏不倚打中了一名7楼施工的邓姓工人。而这起意外也导致伤者头部开放性骨折，血流如注，立刻被送医。救护人员接获通报，工地发生公安意外，立刻到场将伤者抬上担架送上救护车。伤者头部重创，大量出血，眼看情况危急，救护火速将人送医抢救。只是究竟发生什么事？原来工地天车的吊挂头突然从天而降，当场砸伤工人。塔台啊的吊挂头啊，在施工的时候啊掉下来啊，刚好砸到7楼的工人啊。事发在台南安平区一处新建大楼工地，周日早上8点多，工地天车衔接吊挂头的钢索忽然应声断裂，吊挂头也瞬间往下坠，不偏不倚砸到一名正在7楼施工的邓姓工人，导致伤者头部开放性骨折。该名工人啊，脑部重创，现在开刀房开刀，现在目前由劳工局在调查中。依照相关法规，吊挂用具是钢索，如有老旧、变形、腐蚀或扭结情形，应依规定更换。现在劳检单位也介入调查厘清，避免类似公安意外一再发生。记者黄不吉台南报道。